你又知棋，你到底要干嘛？你说我要干嘛？上次的事情，你忘了？对，我忘了，不记得了。行了吧？你居然不记得了？那可是我的初吻。那你又知棋的初吻算初吻，我成名的初吻就不算初吻了。哦，原来你也是初吻啊！ 你笑什么呀？既然都是初吻，那我们也不能白亲啊。你还想怎样？我觉得呢，我们的关系可以更进一步。在川流人海，孤独的歌唱。 一定会有人轻轻哭了张，在经你深渊，看万物生长。我知道漫长的蛰伏都为明天，无所畏惧未来和当下。 成明，我其实并不是你想象中的那么完美。我小时候被人贩子关在黑屋里，听到的就是这首歌。成明，我其实就是一个普通人，甚至我连普通人都不如。起初我在公司听到这首 demo， 后来又在信誉艺考的时候听到，直到最后一次，你在录音棚唱这首歌，我就确定那个人一定是你。 虽然我们的缘分起源于这首歌，但这么久相处下来，我发现我喜欢的人一直是你，成明，我喜欢你，我们在一起好吗？ 别再说我是尤志奇这样的话，陈明，我要你抛开所有，认真的回答我，站在你面前的这个男人，你喜欢吗？尤志奇，我。